主人甲，没你的事儿了，出去吧。哼，这进了慎刑司没受皮肉之苦的还真是少见。二皇子特地关照的人，谁敢动这个手？也是。乖儿，他为何要救我？是觉得我还有利用价值吗？小贾，你终于没事了。哥把我吓死了，我以为皇祖母要杀你，把我吓坏了。我看看。11，9先生，赵晨一他是不是把我忘了？太后搜出了证据，是绢花。那绢花我可碰都没碰，直接给了小贾。这件事不是你做的，对吗？我若说不是，殿下会信吗？你是老身的女儿，你说我便信。多谢殿下信任，但并不是每个人都值得殿下这样信任的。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若说他才是蜀手两端、心怀不轨之人，殿下会信我吗？我相信他，他不是那样的人。原来殿下信我，是因为我是老师的女儿，而殿下信他，却不需要任何理由。我算是看出来，殿下受他蛊惑至深，任我说什么也没有用了。此等话以后莫要再讲。我答应过老师。答应过，你还答应过我会替余家昭雪，替我光明正大的报仇。你可曾做到？对不起。既然殿下不曾做到，那同去平凉府之事，以后也休要再提。杏儿，你若还是要复仇，你自己性命堪忧，余家平反又能如何？不劳四殿下费心了。殿下，殿下，殿下，你没事吧？二殿下的这一场也太狠了。喂，休息几天便好。如此一来，您会武功的事儿就暴露了。不重要，只要丫头平安无事即可。我又经历了一次九死一生。赵晨一，你知道吗？其实我们每个人都跟天上的星星一样，只有努力的发光，才能让别人看到我们。谢谢你啊。嗯。陪着我。这诗你可有偏好？啊，不如我们就做一首跟星辰有关的诗。昨夜星辰，昨夜风，画楼西畔，魏唐东。身无彩凤双飞翼，心有灵犀一点通。心有灵犀，到底是一件很难的事儿。执笔如定，要使血如宽，要想那样子，手要放松。回殿下，小贾姑娘已经平安回去了。殿下，不用跟着我。
看这厮，你可真是铁石心肠，看上去对我那么好，却一点好感度都不给。看这厮，小贾，这么晚还没睡啊？在等我吗11殿下，是你啊？怎么了？见到我你不开心吗？没有，跟我来，我要带你看个有意思的东西。这么晚了，去哪儿啊？跟我来吧，保证让你一扫阴霾，重新开心起来。这是什么？酒吗？这是我母妃教我做的桃花酿，好香啊！我不开心的时候，就喜欢拿我母妃做的桃花酿来喝。小11，你才多大，居然偷偷喝酒？怎么了？我堂堂皇子，还喝不得酒吗？再说了，我那不是偷，是光明正大的品尝。我母妃说了，这是她故乡即墨城特有的桃花酿制的，须得和重要的人共饮。哎，对了，11，你说你明天不是还有早课吗？要是喝醉了背不出书来，肯定得挨贵妃娘娘训斥的。那些经史子集，真的好生无趣啊！要我说，还是鲁班书里的神奇记忆更有意思。小贾，我是真心愿意探索那些我不知道的事物，你愿不愿意陪我一起？11啊，可惜你的好感度我无福消受。你可是堂堂11皇子，怎么会缺陪你上天入海、指导黄龙的小跟班呢？我呀，也有自己要做的事情。小贾，想做什么事，我也可以陪着你。哎，11，你看那颗星星好亮啊！你想做的就是摘星星吗？那我就摘下来送你。桃花酿喝着挺甜的，就是后劲儿有点上头啊。11竟然还骗我这酒不醉人。撑住，罗冉冉，撑住，撑住。你混蛋！放肆！你就是个没心没肺的干这事。说谁呢？我说你没心没肺，你那手给我。我被关起来的时候你不见我，现在我被放出来了，你还是不知道来找我，你知不知道我一直在等你啊？等我干什么？等你安慰我、关心我、哄我。我一定是喝多了，出幻觉了。你现在肯定在屋子里睡觉。你给我解释一下，为什么我那么喜欢你，你给我的好感度一直是那么大大的一个0？你到底是没心没肺还是逗我玩呢？逗你玩？那好感度是什么？你弟弟呼什么呢？大声点儿！
近了，你怎么一点儿都不喜欢我？我喜欢你，也一直对你好，只是不能让别人知道。